好，另外在美国，世纪暴风雪来袭，美东各州进入了紧急状态，有超过8800个航班被迫取消，路面交通意外频传，还有10人丧命。目前已经有10州宣布进入紧急状态。 铲雪车忙个不停，民众撑伞寸步难行。美东惨遭暴风雪侵袭，不仅卡车在路面打滑，车辆抛锚也只能自己推，因为消防车自身难保。光是维吉尼亚州就有将近1000起交通事故。怪兽级暴风雪猛烈侵袭，华府降雪量可能打破100年纪录，各级学校停课，政府机关关闭，地铁和公车也一直停驶到25号。Washington's officials are telling everybody to stay home, leave the sleds, leave the cross-country skis, don't come out. 美国东部8500万民众就像困在冰库一般，就怕没得吃、没得喝，一早忙着囤积物资，但货架上早就空空如也。时报广场也铺上一层白雪。纽约市长白思豪宣布进入冬季气候紧急状态。Make your plans now to not be on the streets of this city. Tomorrow, and I would say Sunday likely as well. 不仅路上交通受影响，全美光是这个周末就有超过8800航班取消。不过当局最担心狂风加上大量冰雪可能压断电线，零下10几度低温，没有暖气，恐怕造成更严重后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